这是北美最长最重的火车 EMD SD70C， 它拥有240节车厢，搭载两辆22米长的火车头，总长度约26000米，自重高达6000吨，单次可以运输24000吨铁矿石。车头搭载涡轮增压16缸柴油发动机，2.7吨的电动马达，可以承载30座自由女神像的重量。本期就让葫芦带你看看这列火车是如何出色完成任务的。眼前这座加拿大铁矿公司位于蒙特利尔以北的拉布拉多的野外，每年为全球工业运送2200万吨铁矿石。今天他们要通过这列超级火车，将24000吨的铁矿石送往420公里外的七岛港，再通过港口发往世界各地。25岁的凯利负责第一步装车工作，他每天需要装填5列这样的火车，每列火车装载的矿石价值1600万，体积相当于25个足球场的大小，重达23吨的车厢缓缓驶过料斗，需要装载100吨的矿石。这需要凯利与自动装填设备精准配合，通过上面的桶仓进行自动分配，再由下面的料斗进行释放。凯利需要检查每一节车厢是否正确通过料斗装填，绝对不能跳过任何一节车厢，否则会使火车在行驶中失去平衡，提升灾难性的脱轨风险，危及火车司机的生命安全。此过程需要3.5个小时，如此庞大的重量需要极大的牵引力，因此在这辆列车车头内部搭载了一部 5.5 米长的柴油发动机，16个3米宽的活塞可以产生4500匹的马力。但这台 7.5 吨重的发动机并不直接驱动车轮，它通过旋转内部轴承可以产生300万瓦的电力，足够6000个家庭使用。电流经过传输驱动车轮上的电动马达，每台电动马达可以带动2个车轮，为他们提供野兽般的动力，来满足3万吨的牵引力。眼前这位大叔名叫约翰，是承担此次任务的火车司机，他拥有20年的运送矿石经验，矿石现在已经装车完毕，约翰也到了该出发的时候。随着列车缓缓启动，车头需要带动240节车厢，这对连轴器也是个考验，如果同时带动240节车厢，连轴器会直接断掉，因此工程师们将每个连轴器连接的部分留出15厘米的移动空间，用来缓解巨大的牵引力。因此火车从车头到车尾全部动起来需要5分钟的时间。地面安全员还需要进行最后的检查，通过目测每一节车体，确认它们是否全部安全，绝对不能放过任何一点问题。随着火车正式开动，我们也将正式进入惊险的运输旅途。眼前这列超级火车长度可以绕奥林匹克跑道 6.5 圈，现在它正准备向420公里以外运送24000吨的矿石，但很快就面临了第一个问题，由于天气下雨，潮湿的环境使车轮打滑，存在脱轨的风险，尤其是在上坡的时候，所以约翰必须降低车速。不仅如此，还需要依靠一项百年传承的技术，那就是给车轮进行磨砂，通过添加砂尘用来增加轨道与车轮的摩擦力，但这也同样伴随着风险，砂尘的用量需要严格控制，否则会对车轮造成损坏，产生无法预料的后果。因为这些车轮拥有一个特殊的形状，像是一个向外收缩的锥体，外轮的直径比内轮更大，这样的设计是为了火车在急转弯时车轮能够横向滑动，并且外侧轮子比内侧轮子延伸得更远，在不降低速度的情况下提前进行弯曲，始终保持在轨道上面，不至于脱轨。眼前面临的是一个更为严峻的挑战，1公里长螺丝弯枢纽，也是整个行程中最长的弯道，车轮在此处将始终保持在轨道边缘，这会增加车轮的磨损，稍有不慎都可能造成脱轨。因此在200吨重的车头下面安装有2个6轮转向总成，每个总成的前后轮用4根钢弹簧进行悬挂，连接到一个枢轴上，再用1根钢条连接到后桥，这能让他们在进入弯道时前轮带动后轮沿着轨道在相反的方向转动，实现的在不减速的情况下进行急转弯。虽然如此，依然避免不了正常的磨损，专业工程师会将变形的车轮送进车间的车床，通过打磨抛光让他们焕然一新。此时的前方工人上报轨道故障，检修人员斯蒂芬正火速赶往，他需要在火车赶到故障点之前进行确认，否则火车必须停车。好在只是一个螺栓松动，不影响火车通过，而谁都想不到接下来他们将面临这趟运输中最严峻的考验。这是北美最长的火车，拥有将近23000升的特大柴油箱，可以运输1200架 F-22 战斗机的重量，启动阶段一脚油门就要消耗$1000。此时的他正驶往420公里外的七岛港，同时也正接受艰巨的考验。火车下坡时由于重力增加，极快的加速度很容易使车辆失控，从而发生撞击，所以需要极其小心，必须放慢上坡的速度。在下坡时需要把240节车厢挨在一起，通过制动缓慢下行。此时的他不能靠刹车减速，而是用一种特殊的方式实现马达制动，打开开关切断发电机的电源，再通过电力牵引电机的转动，对抗内部强大的磁力产生的强大电流传输到火车顶部，最后通过一排电阻把它转化成热能，
通过简单的通风口排出，这个过程中可以产生47吨的制动功率，从而实现马达制动。但这种制动会对发动机造成损害，所以每7年就要检修一次。电机、轴承和轮组的组合重达5.7吨，相当于一头非洲大象的重量。虽然过重会增加磨损，但同样可以让车轮更好地贴合轨道。工人需要先利用吊车让它停在合适的位置，然后再进行进一步的检修。火车接下来要进入更加危险的区域，位于高山和河流之间，在多雨的季节很容易造成洪水和山体滑坡。为了保护车体，车头拥有一个可以吸收碰撞的巨大褶皱区，内部两根粗壮的钢柱可以承受22吨的冲击。驾驶室全部由厚厚的钢板包围，底部是由防撞钢包裹的油箱，可以容纳23000升的柴油。但是危险不止在车身，显露在外的轨道才是最危险的。如果遭遇突然的山体滑坡，火车不能及时制动，会对司机造成致命危险。即使是最有经验的驾驶员，也需要极其小心。很快，火车即将进入旅程的最后一段，正在以35公里的速度行驶。此时前方发出红色警报，这意味着前方有紧急情况，火车必须原地待命。这就需要依靠车头强大的压缩机，它的内部有3个不停转动的缸，泵的转速为950，空气压强高达90。当司机踩下刹车后，空气进入车轮上的制动缸，使活塞向外喷射。每个车轮上安装高摩擦力的制动体，这些空气动力制动器能使火车及时停下。好在经过检修人员确认，只是一个错误的警报，约翰可以继续上路。发动机的16个气缸每秒产生120次爆炸，使温度升高到几百度。为防止融化，每个气缸都被包裹在冷却剂中，绕着气缸流动，从发动机中吸收热量，然后流入散热器中。在火车顶部，通过散热风扇将冷空气流入进行冷却。经过420公里的行驶，此时的约翰也终于到达了此行的目的地。这就是北美最长的火车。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